欢迎收看《寰宇全世界》，带您走进全世界，全球各地的观众朋友，大家好，大家平安，我是何荣。两岸大事国际焦点深度剖析，打开视野。透过 YouTube 收看朋友，请帮我们按赞、订阅、加分享，动动手，开启小铃铛。也欢迎您告诉我们在哪个城市打卡收看。欢迎大家多多的表达您的观点与看法、意见，跟我们互动交流。好，来欢迎今天的三位来宾。首先是中经院国际经济所副组长江太金老师。主持人好，各位观众朋友大家好。好，另外是开南大学副校长陈文甲老师。主持人好，各位观众大家好。还有淡江大学财经系教授聂建中老师。各位观众大家好。好，全球的焦点还是锁定在中东，也就是美国跟以色列联手打击伊朗啊。这个军事行动呢，已经第3周了，那马上新的一周呢就要进到第4周，打了就要快1个月了。现在到底进度是如何呢？现在这场战争的关键点是在荷姆兹海峡，究竟这个荷姆兹海峡的控制权会落在伊朗还是在美国的手上？那么在川普呢对于各国护航态度表现得非常的消极啊，表达很不满之后呢，我们看到过去1周啊，那包括了日本跟欧洲国家，都发布了这个共同声明啊，他们说已经准备好为确保海峡安全通行做出适当的贡献。但是这个适当贡献是什么样的具体行动，没有进一步的详细内容。3月18号到21号，我们看到了日本首相高市早苗完成了他就任以来的首度访美，并且跟川普举行会谈。而美日领袖峰会全球关注，当然这因为不只是跟美日相关啊，还跟目前的中东局势发展也大有关联。那么川普跟高市在见面的时候也发生了一段小插曲，也被国际新闻大做文章。那因为呢，川普拿珍珠港事件回答媒体啊，询问说这次奇袭伊朗啊，为什么没有告知盟友？结果呢，川普就说当年日本偷袭珍珠港，不也没先告知吗？好，搞得这个在现场的高市早苗很尴尬。那全球媒体呢，也就以此作为标题大做文章。但是除了这个插曲之外，我们要带您来看的啊，就是真正的关键是在于啊，川普当面向高市点出了一个问题，就是呢，他说从日本来看，就日本的角度来看呢，有超过90%的石油都得通过荷姆兹海峡来运输，这也是为什么日本应该挺身而出的重要原因。所以我们就看到了，刚才也提到了，那包括了日本、英法德、意大利、荷兰等6国。发表了联合声明，说已经准备好为确保海峡安全通行做出适当贡献。可其中这很吊诡的是，这个具体贡献到底是什么？因为大家现在关心的是6国会不会参加美国所谓的护航行列的。聂老师，那个6个国家就是我们 G7 少掉加拿大嘛，大家都知道美日英德法，意大利、加拿大不见了，荷兰，当然荷兰也非常依靠美国了。我想这个非常有趣，大家都知道，荷姆斯海峡短短的33公里卡在那边。你刚刚提到的问题，到底谁会是控制权？非常清楚，当然还是伊朗。没错。但不管怎么说，你美国军事再强，各位也要知道，川普一开始都觉得1天4天就可以打倒人家，就可以把人家震威了。结果到现在发生了什么事？很清楚。几乎美国霸权上中都会被敲响了，这是一个非常大的危机，也就是这个战争打得非常有趣。好，我们再来讲一下，因为大家都知道，全世界不管天然气、原油，都从这个荷姆斯海峡这样子船运出，不管你讲说它几分之几，或者哪一个国家，像日本90%是又靠这个地方来，或者全球的最少1/5都从这里通到。所以它封掉这个，就会对全球啊整个地球上的经济命脉产生一个勒喉战。这时候当然点这个国际超商把它烧火的这个国家，他理应自己负责。大家都知道，就是 United States。不过重点来了，这个霸主很厉害啊，他说我自己有超商，我烧掉它，但是我不告他，你们去救，你们去救。他开始不止打代理人战，所有的盟友都要拖下水。可他还是有霸权，他真的叫一一点名，你们去帮忙，去帮忙。连他最大的敌对的中国都说你也要帮忙，因为你也靠他。他把人家烧了，自己不去救，叫别人去救。中国大陆现在看到是不为所动。对，但是当然不为所动，因为很清楚，伊朗其实对中国绝对不会不友好。没错，非常清楚。每一天138艘，人家的计算哦哈，进出里面最少还是有5%左右，每一天有5到7艘里面会通过。各位去分析过了，短短的20天，请问通过哪些船？全部挂着伊朗国旗或者跟伊朗有关的，比如在德黑兰运输石油被美国制裁的，这是我们就要反制裁的，这些我会让你通行。这是占一半，另外的2种就是挂着中国国旗的，或者印度有它特殊目的需求的。伊朗会有眼睛的。我先讲一下，伊朗这个国家也是一个文化底蕴非常深的，不像美国只有200多年了，1776年建立到现在。从居鲁士大帝建立波斯帝国到现在，不管阿米利亚或波斯这个所有的什叶派，
请问他们是靠什么生活？靠他的强大的民族精神以及神权精神。这个主义结合被你一打，连那种反原要靠西方、喜欢西方制度的人都开始集中的。你把我的真主打倒了，你萨哈米尼不重要，他那个会化身到其他去中心化，所有的都变成领导人，谁来支援都可以，就是要打我们真主的这一个。我觉得现在伊朗就是这样的一个情绪起来了，对，所以他是不是有办法控制这个勒喉战？当然就是，但是虽然他的武力军力不急于抵御美国，但是美国现在非常急，不是打不赢，耗不起。是，聂老师，他一定拉回到这个关键点，是就是说我们在讲说荷姆斯海峡哈，因为包括日本在内的6国发表了共同声明啊，他们是不是要创造一个，也是美方的一个想定，就是要创造一个所谓的自由航行的定义？我在这地方自由航行，所以呢，你伊朗如果打我的话，你就是与6国为敌，包括应该说7国，包括美国在内。但是我觉得这样讲，人与人之间是互动的，国与国之间也是互动，这是情绪互动。我刚刚提到了中国，提到印度，提到跟伊朗相关的国家，为什么他们可以走？请问其他的国家，不管美日印法、意大利或者荷兰。这些国家是需要你好好对我，我可以跟你玩。对，我有我的 demand， 我有我的 want， 我有的 desire。我想他的需求，他的想要，甚至他情绪想要被安抚的，你们这些国家要不要配合我？你是听美国的，我绝对还是跟你打到底。但是如果你稍微的告诉我们说，你们是想跟我们友好，你并不是把我们当作恐怖分子，是要攻击我们，而是只是想要在经济命脉维活。我们可以让你自由通行，但是重点是这个老美，你打了我，最少老美你要稍微退步一下。这就我刚讲美国的这个霸权上中，因此他必须稍微的软弱一下。如果川普还是那么大气，用交易的艺术，动不动威吓，用霸权，甚至下面用一些骗术的话，伊朗我觉得他也就不会平息，因此他一样跟你应战。因此我觉得是沙盘推演，要看这些国家想要走这个自由通行的自由航道，他们有没有办法能够满足伊朗的需求，这是最重要的。OK，6国发表这个共同联合声明啊，说会在做出适当贡献啊，但是具体内容是什么，并没有讲清楚哈，有一点感觉好像是在回应这个川普好像打太极拳一样。当然，这个川普呢最新的社群发文也强调了，就是说这个跟美国没有关系了。现在又讲了现在又改了，就是荷姆斯海峡跟美国没有关系，因为他说维护荷姆斯海峡安全责任日后应该是由仰赖荷姆斯海峡这个航道的国家来扛起来。强调美国因为用不着荷姆斯海峡，美国自己就有石油了，所以不必负责巡逻保卫啊。而且呢，他也特别强调说，美国已经非常接近对伊朗当初发动这个军事行动的目标。好，那另一方面我们也看到，因为拉回到看这次高市早苗去访问美国，然后呢跟川普见面日方呢在这个会面之后，那也宣布呢要对美国展开第2波的投资计划，总金额超过11兆日元。那未来的这个投资计划是要投资在美国呢，要新建次世代核能发电厂，也就是俗称的 SMR 小型模组化反应炉，还有燃气发电厂，还有呢，这项投资计划呢是被写进到这次的共同声明当中的。具体来说这新一波的投资计划是包括了一项高达400亿美元的投资项目。那计划呢，在美国田纳西州、阿拉巴马州新建小型模组化核子反应炉，就是 SMR 还有在宾州、德州投资总共330亿美元来建设天然气的发电设施好，那所以说这个我们讲到说这次的美日高峰会我们先从经济层面来看先前因为关税的关系，在去年美国跟日本达成了贸易协议日本呢承诺说对美国投资5500亿美元，但现在呢又进行说第2波的投资。姜老师怎么看特别是在核能发电上的新项目，对于美日各自来说，您觉得产业的意义跟战略的意义各自是什么 ？OK， 其实我们这个题目可以分成几个地方，几个部分把它拆解就是为什么要在这个时候去宣布这一个事情？那其实就从伊朗美国去攻打了伊朗之后，发觉说，其实在能源韧性上、经济安保问题上，其实跟我们过去以往所有很多的经验，其实都已经不能用以前的方式去推论了。那我们再回到说，为什么在这个时候去宣布要去投资？很大一部分其实各位可能再回到前一阵子，在高市早苗选举的时候，很难得的，川普竟然去帮他做助选。对，那反过来的，是不是差不多高市早苗也应该是要投桃报李？我们这样讲可能有点邪恶啦。那你去看他设的那些州，
应该是有4个是有田纳西、阿拉巴马要去设 SMR， 那在宾州、德州也要去投天然气的发电基础设施。那有投钱就一定会带动就业机会，那这样是不是就会去让整个选情在美国的选情会好一点点？就得帮助川普助选之类的。那再来的话，其实就变成说从可能是一开始就变成说可能是虚无缥缈的一种方式去做合作，那变成我投资进去之后，我人就跑不掉，就变成说我可以更你中有我，我中有你的这样子。那再来就是刚提到的 SMR， 那 SMR 的话，在日本其实应该很多公司有在做，但是因为日本有经历过福岛核灾，那所以在日本在推动的时候多少会遇到一些难处。那其实也可以借由在美国投资的这个时候来去做练兵。那练完兵的话呢，它最近因为其实 AI 的用电需求也变得比较多，OK， 那所以呢，我可以边解决技术上的问题，那边解决 AI 未来可能用电的问题，那其实我觉得它是慢慢去解决目前的问题。那再来，其实大家可能忽略的就是说，这一次其实有签一些文件在关键矿物的部分，那其实这个就慢慢从能源问题变成关键矿物问题，那其实也会影响到电动车，影响到半导体，那甚至一些其他的未来可能美国或日本的战略布局。OK， 高市早苗这次到美国去啊，当然也有人就在分析。就看到说这次的 timing 似乎抓的不是很好，谁也没想到会发生这个伊朗这样的一个战争哈。可是呢，你可以感觉到他是有备而去的，因为刚刚特别提到说他还带了这个投资，就是第2波要投资美国这样一个计划。当然，是不是也是因为他在去之前也想到了川普有可能会在我们刚刚讲的那个护航上面呢，给日本一些压力哈。好，那根据这个《卫报》呢引述了随行记者报道说，高市早苗呢。他在会后被问到说，川普是不是有私下要求他派遣海上自卫队舰艇协助重新来帮忙开放这个荷姆斯海峡？高市就表示说呢，他有向川普说明，日本向海外部署自卫队的能力，目前仍然受到2战以后由美国为日本制定的宪法，就和平宪法所限制。另一方面呢，日本现行的法律确实是可以，就是允许可以派遣海上自卫队舰艇来执行执法性质的任务。比如说，在2009年呢，当时就曾经参与了索马利亚外海这个反海盗的行动，不过那是执法，但并不是参与军事行动啊。那现在还是禁止首相命令相关舰艇投入作战。所以关键点就在于说，任务是以执法为主，而不是参与军事对抗啊。那高市早苗呢，当然免不了还是要谴责一下伊朗攻击周边国家以及封锁荷姆斯海峡的行为，也呼吁呢伊朗立刻停止相关的行为。他也透露说呢，日本方面已经透过外交管道跟伊朗沟通，希望能够降低冲突风险。好，问题来了哈，就是日本如果真的是派出他们的自卫队的军舰去护航，不管现在是不是真的会这么做。名义上就算是海上执法，可是有一个状况是，如果在执法的过程当中，日本的军舰被攻击，那是不是要还击？如果要还击的话，这不算是军事行为吗？那这个会跟我们刚刚提到的日本在战后所受到的这和平宪法的这个限制相违背吗？温家老师你怎么看？其实这是川普呢，他是希望这个日本呢也能够在这个波斯湾能尽点责任嘛。那我觉得，而且他认为日本要负很多的责任。对，那当然啦，其实现在随着这个整个区域安全的一个局势升高那川普是希望美国日本尽多大的责任，因为不是只是消极的这个所谓和平主义者，你是要积极是要去出钱出力来办这个事那当然，川普他要的现在是你讲的，就是希望你日本的责任要加重，他也这个宪法的考虑，他只是其次，所以也重视，因为从战后1945年到现在这81年来那基本上这个日本意志是以美国的意志为一致因为就你讲那个1947年5月3号行宪的是美国帮他制定的，
用1个礼拜把这个宪法制定了。那因此呢，我想这个现在川普的核心的关切是盟友要不要出力，日本要不要出力这个部分。那其他部分你高市早苗来处理。那现在高市早苗他也讲过，他这个基于宪法第9条的限制，不能海外去这个所谓的作战嘛，讲作战。但实际上，他们这个部分，安倍晋三在任的时候，他2015年已经制定了他们叫新日本安保法，它里面有3个事态，一个是中影响事态，另外一个是存立危机事态，就是高市早苗在去年10月讲的，这个集体自卫权。那集体自卫权要做什么呢？美国如果说他有出兵，他必须要做情报跟后勤的支援，这个部分。其实他可以在这里做一个操作，所以呢，他现在可以做的部分，大概是一个后勤资源、补给运输，还有扫雷跟护航。那甚至也可以派所谓的他们的海上警察去，海上警察去可以处理这个，因为属于灰色地带的一个处理嘛，那所以我想说，日本还是有可能会出动这个军舰的情境，还是有的。可是这样会面临到很大的风险。不会，为什么？一旦荷尔木兹海峡备受管制，就影响到它的生命安全之线嘛。它可以弄东西，为了要去，它已经直接威胁到日本的经济命脉了。它可以去这个部分。然后第二个呢，川普明确的告诉高市早苗，你就是要纳入我们同盟的行动架构，美日同盟嘛。然后第3个呢是取得国际的授权，比如联合国大家一致决定说要这样处理。第4个，他会用航行的安全跟所谓的执法任务来配合。那因此呢，我想现在日本短期内呢来讲，可能会采取有限的介入跟这个法律的包装。它是有限的介入，但是它要透过所谓的这个日本的新安保法来做包装，它不会直接用宪法。那当然这次也很大的一个底气，可能给高市早苗他要修宪，又做一个很大的底气，因为毕竟他这是跟川普见面了，已经有别于这个去年10月27号的见面。那时候呢，他这个国会是弱势，他现在整个国会是强势了，有2/3强，所以他要对修宪有利用这个部分借力使力，来得到利用这个事件。您的意思是说，他有可能就顺势配合修宪，对不对？不是修宪，他会去争取川普同意他修宪。OK， 会争取他，因为他这次去已经预留伏笔了嘛，说这个你也知道我们现在的状况，我们这边派兵是有困难的。他利用这个先跟他讲完之后，结果他们2个去讲完了之后，我觉得很多事情，就像11月7号高市早苗台湾有事为启动集体自卫权，他已经在10月28号已经跟川普报备过了。如果川普没有同意，他就没有这个底气来做这个事。此外，他现在又夹着国内的这所谓国会的一个多数，他更有底气来希望川普来协助，利用这个波斯湾这件事情来让他有修宪的底气。了解，但是现在就是有一个状况，在这种不得不的情况之下，派遣了日本自卫队的舰艇去参与这个护航的队伍当中。那日本方面也必须要去考量，甚至是呢要去想的一件事情，有可能让日本自卫队的舰艇暴露在被攻击的风险之下。我们休息一下，马上回来。中美互动牵动全球，美中竞争，地缘争霸，外交、军事、科技、经济，多元观点，权威分析，一同掌握2026全球新秩序、新赛局。每周6日，寰宇全世界，带您走进全世界。